那旁边的张老板，你也是举圈，跟我们讲一下，你的是不是也是很好玩的一些创举？我们是意大利餐厅，因为地处在竹北地区，那离科学园区比较近，所以是工程师为主，对不对？对，跟客人沟通的方式也比较朝向于现代科技的类的东西。上网。那我们店内就有一些很多可以扫描的 QR code， 一些barcode，就是二维条码，那也可以直接上网。那还有我们现在就是有，我们每位服务人员都是一个水果的名称。然后等于说，我们现在有做一个活动，就是说你可以票选啊，现在觉得哪个水果的服务品质是最好的，你可以勾选，然后可以当做评审，然后就有奖金，然后也可以抽奖，对，哎，这个好好玩，很用心哎。今天现场。